那我们的这个铁瓶呢，外面有做隔热漆，那它是反射性涂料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温度，现在铁板的温度现在是下午2点整，铁板的温度45度。那我们看一下直射面，如果是直射面，隔壁这里没有做的温度来到63度、63度、64度。然后这个目前也是直射面，46度。然后中间比较高的47度。那我们再过来看，现在这边是西面，西面的直射温度49度，49度。然后过来没有做的这边温度60度。好，那现在是我们的环境声音